笑也好，哭也罢，不就是失恋吗？再找吗？想给想给月老弄点好处那，我剪了新头发，也剪断了牵挂。有些话风会转大，祝他以后的家，总有一双皮鞋是别人的吗？祝他聪明又能觉察，烟灰缸那灭掉的烟头不是自己的恰发，祝他祝他慷慨心大，祝他每次找他都匆忙的挂，他床头的纸抽总是别人在拿，我还想祝他每当出现的刹那都自带邻居鲜花，这个节气吧，欢迎你们，都会唱了吧，一起唱好不好？笑也好，哭也罢，不就是失恋吗？再找吗？想给想给月老弄点好处那，我剪了新头发，也剪断了牵挂。有些话风会转大，祝他以后的家，总有一双皮鞋是别人的吗？祝他聪明又能觉察，烟灰缸那灭掉的烟头不是自己的假发，祝他祝他慷慨心大，祝他每次找他都匆忙的挂，他床头的纸抽总是别人在拿，我还想祝他每当出现的刹那都自带邻居鲜花，这个节气吧，祝他每次找他都匆忙的挂，他床头的纸抽总是别人在拿，我还想祝他每当出现的刹那都自带邻居鲜花，这个节气吧， Oh yeah。谢谢，很开心在这里跟大家见面，我是冯建宇，你们好。再次感谢一下冯建宇，超哥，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好久不见。欢迎各位，欢迎各位。建宇，稍微休息一下，稍微休息一下，谢谢，稍微休息一下哈。哎，怎么说？哎，为什么？校长。校长变换装去，换装去了。各位现场的朋友，还有各位媒体朋友们，哎，这就麦克风有声音了哈。以所有远道而来的粉丝朋友们，欢迎各位，欢迎各位能够在今天啊这么很好的一天，星期六的下午和博荣一起来分享一下2018年一见倾心冯建宇的全新EP的发布会以及庆生会的现场。大家是不是觉得那首歌特别的好听呢？歌的名字叫什么？差点问住了哈，祝他的话也是冯建宇的一首非常好听的现场的作品。介绍一下我自己，我很荣幸能够作为这次的发布会的一个主持人。我呢是各位生活当中非常熟悉的一个陌生人，也许你没怎么见过，但是你一定听过我的声音。我是来自中央人民广播电台 Muse Radio 音乐之声，就是那个我要我的音乐，哒哒哒哒哒，电台 DJ Kevin 文超，各位下午好，哎，好好哈。每次我这么介绍之后，下面说啊，你认识他啊？我不认识啊，就是觉得他介绍很长哈。其实说实在的，就是我的自由介绍，除了长之外，还有跟大宇的关系也是源远流长。在大宇当时出了一张 EP 叫做《红》的时候，就是在2016年，当时获得了中央人民广播电台全球流行音乐金榜的年度最佳新人，是我把奖杯送到他手上的哈。啊。
也就凹一下好不好？特别的好，喜欢你们的态度哈。今天呢，到现场来了所有的朋友，我听说很多是来自于海外的一些朋友，有些在这边登记的时候都登记的是自己的护照号码，不是身份证号码哈。还有很多的媒体的朋友，我们一起来见证一下一见倾心的冯建宇。大宇帅不帅？非常的帅，造型也非常的漂亮，很亮。然后同时呢，这次的一见倾心是真的把自己的一份爱带到了身边来。接下来我不打扰大家，掌声欢呼声，各位的比心，各位的心里最好的声，呐喊欢呼一下，大宇冯建宇，掌声有请。声音不够大哦，掌声有请冯建宇。有返场的，有返场的哈，安可了哈，再次掌声有请大宇冯建宇。哎呀，这真是哈，这一天到晚的哈，你看看一见倾心了哈啊，有没有对冯建宇喊出的一个 slogan 的口号？有吗？哦，尴尬了，真是哈，尴尬了哈，尴尬了哈，别着急，慢慢惊喜就会出现的。因为大宇现在补个妆，同时也为各位介绍一下，这张全新的专辑呢已经在酷狗音乐进行首发，也希望各位呢能够积极的支持一下大宇的作品。因为如果你喜欢大宇的作品的话，就请购买他的作品，这样呢，我觉得这是对音乐人一种最好的支持和褒奖。再次掌声有请大宇冯建宇 ，yes， 终于来了啊，呵呵，哎呦。Hello， 再次，来，掌声欢呼声，欢迎一下大宇，超帅了哈！赶紧跟现场的朋友打声招呼，因为刚刚的一个稍微草率一点的打招呼的方式呢，可能还大家还没有那个感受到热力哈。来 ，Hello， 大家好，很高兴在这里跟大家见面，今天是我的新歌发布会和庆生会，谢谢大家，我是冯建宇。全新的专辑已经收到了哈，大家也都感觉到了一见倾心，赶紧跟各位来安利一下这张专辑。这是一个全新的 EP 发布会，也是今天的庆生会。大宇的生日其实是在两天之后，对吧？几号告诉我？8月27号，对不对哈？今天我们会有庆生会的一个内容，来，我们先请大宇为各位安利一下这张全新的 EP 一见倾心。这张专辑的主打曲叫《倾心》嘛，然后因为我叫冯建宇嘛。就见到我之后可能会对我所倾心就是这个解释是这个意思嘛，主要是押这个韵。然后因为一见倾心听起来很像古风的感觉嘛，然后所以说第一首的主打歌做的也是偏古风一点的，是对，有流行元素，有中国风在里边，但唱法呀包括它的伴奏啊都是一些古乐器那种的。然后等接下来这样一批就然后接下来出了一首祝他的话嘛，这首歌其实是蛮有意思的。嗯，其实如果说它的旋律的吧，旋律化来讲可能第一遍不是特别能记得清，但是它的歌词你看，只要看一遍之后啊，你就会哎这什么意思，但是还会是那种第一遍可能看不太懂听不太懂，听了两遍听了三遍之后，你可以从各个角度，你站在一个男生的角度，站在一个女生的角度，你都可以想理解得通解释得通。哦，这样子的哈，听他的话有不同的角度不同的反响，是不是？对对对对对，太棒了。各位喜欢听他的话吗？祝他的话，真是自己说错了啊。不过我相信很多人在关注专辑的时候呢，也更关注于如何能够在线上听到。今天是我们的酷狗正在直播的一段时间，也向所有正在收看直播的朋友打声招呼好不好？就在那个对面来。好，线上正在收看我们酷狗直播的朋友们，你们好，我是冯建宇，你们好，欢迎，感谢你们的收看。嘿，这边看不到弹幕，但也希望各位呢，我们为各位所有在直播间正在收看的朋友提供了几个不一样的福利，各位可以拿手机在现场来共同分享这份福利。什么福利呢？首先呢，我们会对前五名购买专辑的这五位朋友，幸运的朋友送上冯建宇今天在现场签名的公仔，叫做酷小狗啊，亲笔签名。今天在我们的发布会的结束之前，一定要完成这个动作。现在赶紧有人在动手在买了哈，特别好。嗯，第二个福利呢是这样子的，各位可以在弹幕当中及时的留言来想问大宇的一些问题，什么问题都可以啊，什么问题都可以。今天我们会在发布会结束之前呢，有请大宇来选择其中比较有兴趣的3到5个问题来进行回答，好不好？好的，不怕回答任何的问题的哈。嗯，没事没事，没关系的，没关系没关系。真是哈，其实心里很打鼓，这时候。最后一个福利很厉害了，就是我们在弹幕当中呢，可以要求大宇今天在现场
唱一首歌，点歌，什么歌都可以。各位在弹幕当中，正在酷狗直播的直播间当中来分享这个直播内容的朋友，可以在弹幕当中留言，我们的后台的工作人员呢会及时的总结一下，然后想唱什么歌，想让大宇清唱什么歌都可以说出歌名。你自己有害怕这个环节吗？应该没事吧，应该没事，我自称中华老曲库。哎呦呦呦呦呦呦呦，来纸短情长来一下。没有哎，喜欢想怎么唱呢？真的的纸短情长啊，数不尽当时牵挂，我的这股还是声音里啊。厉害了，厉害了。好了好了，这只是一个小小的 Q 点哈，也希望各位呢及时在弹幕当中来留言分享一下，如果你想听到什么歌曲的话都可以及时留言，这是给所有正在收看直播的你们的福利了。好了，今天我们现场呢其实请到了冯建宇，因为今天是一个特别的日子，我们在星期六这一天为你举办了这样的一个特别的庆生会以及专辑的发布会。而在拍摄这张专辑的 MV 的时候呢，其实我觉得有很多特别的花絮，因为 MV 是很好看的，今天我们就特别为各位准备了拍摄这个花絮当中的一些精彩的部分，以及这个 MV 的预告片啊。对，那预告片也是很精彩的，所以今天呢我们就一起不如好好的感受一下冯建宇这首清新的 MV 的预告片以及幕后花絮的部分，来一起看大屏幕。初恋是一百种甜里掺入了一万种酸，很多年以后还是忘不了那一次的初见。你像一只蝴蝶绚丽地飞进我的淡灰色世界，我全部的心都可以给你采摘，你却一点都没带走。燕子像来三月天朦胧的细雨，而你浅浅笑意如雨后的初晴，有夜的雨都因你从睡眠隐去，而你指尖轻点了我心中涟漪。风蝶恋你想起忘记找寻花絮，而我这一只茉莉别进你发髻，一轮明月镜偷偷住进你眼睛，而我只想如愿你侧漏的心。有些人美得像一场假逗逼真的梦境，你为他去到云里，他却在雾里，所有跟你有关的飘渺记忆明明是你的，你却握不紧手里，他到底是谁？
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冯建宇在现场带来清新。燕子衔来三月天朦胧的细雨，而你浅浅笑意如雨后的初晴，有意的雨都因你从水面引起，而你指尖轻点乱我心中涟漪，风蝶恋你想起忘记找寻花絮，而我这一只茉莉别进你发髻，一轮明月镜偷偷住进你眼睛，而我只想勾勒你侧脸的剪影。这无心的相遇解开缘分的伏笔，白沙地我在等风也等你，我抚琴只为你心思弦上的羽翼，也贪恋着你不舍离去，你无意却轻倚着霎时间的美景，你眼里竟蕴藏万千柔情，我提笔只为你思绪着成一封信，替续写出竟如此清醒。这个歌词可能有点多，应该都会唱吧。自衔来三月天朦胧的细雨，而你浅浅笑意淋入雨后的初晴，有意的雨都因你从水面隐去，而你指尖轻点乱我心中涟漪，风蝶恋你想起忘记找寻花絮，而我这一只茉莉别进你发髻，一轮明月镜偷偷住进你眼睛，而我只想勾勒你侧脸的剪影。这无心的相遇解开缘分的伏笔，白沙地我在等风也等你，我抚琴只为你心思弦上的羽翼，也贪恋着你不舍离去，你无意却轻倚着霎时间的美景，你眼里竟蕴藏万千柔情，我提笔只为你思绪着成一封信，替续写出竟如此清醒。这无心的相遇解开缘分的伏笔，白沙地我在等风也等你，我抚琴只为你心思弦上的羽翼，也贪恋着你不舍离去，你无意却轻倚着霎时间的美景，你眼里竟蕴藏万千柔情，我提笔只为你思绪着成一封信，替续写出竟如此清醒。谢谢，很好听一首歌，清新，喜欢听吗？耶、yeah, 特别好听，谢谢这位大哥啊。特别好，我相信很多的朋友都非常喜欢古风的一种感觉，而这首歌呢也特别的能够体现出现在可能大家都在关注的一部分的内容，就是很多中国风的元素。这首歌当时在录音室录制的时候花费的时间长吗？嗯，这个歌比祝他的话要长一点。嗯，这个差不多应该有4个小时吧。哎呦，这个也挺短的哈，也挺短的。
很厉害了，真的。我觉得歌手其实在对待音乐的时候，就像针对自己的一个小是宝贝一样哈，非常珍惜他的每个成长和每一步。那其实我们看到这个清新的 MV， 尤其是在 MV 的预告片前面，很多朋友在现场，我给你简单分享一下他们的感触好不好？好的。尤其在 MV 的预告片当中，不合时宜的出现了一个白衣服的一个女孩呀，知道吗？然后你还就是摸了人家，不是，就是碰了一下头发一下，对不对？大家就是惊呼，怎么是这样的一个女孩，对不对哈？对吧？凭什么？是这样的想法吗？哦，她还小，她还小，分享一下拍摄 MV 当中的一些有趣的一些事情好吗？这个其实那个女孩是我朋友嘛，女孩是我朋友，oh, okay, 我们很熟的。Oh, OK。然后，但是这么捋头发什么的，这就是大家都是属于那种，就捋了之后。忍住，想说分叉了的都，所以给他好几条才能拍好一条那种的。Okay, uh-huh. 然后我们就基本上就是，捋完了，笑完了之后，这条过了吗？过了之后，然后都在说，哎，我今天好肿啊，我今天哎呦上镜不好看，就其实就还好，很跳戏的哈。对，但 MV 那个情节那个情境，如果真的就是最后。我们把正式版出了之后，大家可以了解里边的剧情，其实跟我们这个歌还是蛮没有反差的。嗯啊，那个 MV 跟这个歌其实反差很大。当时我看到这个剧本说，这个跟这歌搭嘛，然后跟导演一聊，哎，反倒就是这种，就这个挺好玩的，就是反差的感觉，就跟演戏是一样嘛。是是是，就越是情绪可能越大的时候，反倒你这个人可能不要那么大的去演，要往收了去演的话，可能。效果会更好。是，我知道，其实大宇其实最开始也是从这个演员出道的，然后慢慢跨界到了这个演唱的领域当中来，而且越做越好。在今年呢，我觉得这个一见倾心的专辑，相信会给大家带来很多不一样的期待。我想问一下，我帮你来 Q 一下大家的一些反应哈，因为站在这个外层的一群举这个粉丝应援牌的朋友呢，有粉。冯建宇一年的举手试一下，他真实的哈，真实的粉一年了哈，一年了。这么问是粉了一年了，还是说就是就刚粉一年？刚粉一年，啊、刚粉一年，举手一下试一下啊。啊，这刚有举手，怎么粉两年的时间呢？从等于说是两年三年时间呢哈。好啊，4年时间的有吗？我才出道3年。你知道就怕这种，我粉了10年了，我天哪！出道一直粉，一直粉下去，好不好啊？其实从出道到现在，不管是在影视剧行业，还包括这个现在的演唱行业当中，分享了很多不一样的作品。我们今天呢，还特别为大家准备了一下出道这几年当中你的一些成长的历程，每一步是怎么走过来的？各位可以看你从什么时候粉上。冯建宇开始从哪个时段开始喜欢他的，我们一起来通过一段短片了解一下冯建宇这几年的成长历程。来，好，
来把掌声再次送给现在的冯建宇。哇，不看不知道，这一路走过来我觉得有很多的一些感触。其实刚刚我们在台车的时候，大宇一直都说哇，这个时候那我是怎么样，看过之后，从头到尾看过之后，印象比较深的几个时段现在还能想得起来，排名在前三位的，其实红那个时候好多事情都是第一次做的时候印象最深的。是的，就第一次进录音棚，第一次录 MV、第一次参加颁奖礼、第一次演戏，什么这种所有的加起来肯定都是印象最深的。真的，哎，因为其实演戏的部分也尝试了很多，你喜欢古装的造型多一些还是喜欢现代剧的造型多一些？我更喜欢古装多一点。哦，他们都知道我有一个武侠梦的。哦，是的是的是吧、是这样的是吧哈。哎，那其实我们看到发型、发色，在包括有时候在头带上的使用，也都代表了不同时期。红的时候，那时候就特别喜欢戴发带，对不对？那时候就想身上能多一点红色元素就多红色元素嘛。啊，你但我这个人肤色这么黑，染一个纯红色头发肯定也不好看。对对对，然后就说戴个红色发带吧，就感觉还蛮帅的。哎，大宇人红嘛，对吧哈，就可以了哈。哎呀呀呀，谢谢谢谢。不过我相信很多这么走过来，大家都是关注了你很多这种不同成长和不同历练的。我相信从2018年从这个时刻开始，也会越走越好。对，对，越来越棒，对不对？对。好，我们好好的期待一下。今天呢还是一个特别的日子，因为在今天我们做了这个全新的 EP 的首发之后，我们还要为大宇来提前两天庆生。哎，哦，好了，接下来呢就要做大家就是不能再出声了，好不好？能不让大宇呢闭上眼睛，闭上眼睛啊，闭上眼睛哈。闭眼吗？闭眼闭眼哈，天黑请闭眼哈。这有请工作人员拿上今天特别为大宇生日准备上来的礼物，来，音频老师，闭眼睛哦。请大宇三二一，睁开眼，噔噔，喜欢吗？这个蛋糕？喜欢喜欢。哇，这个好好看一看，好好端详一下这个蛋糕。蛋糕很漂亮，蛋糕上面怎么还有？啊，这个吗？对，第一次见到是吗？来给大家看一看。这个可以吃吗？这个不行吧？这是带的。可以吃啊。 哇都可以的啊。哇，我们看看这下面有一个豹子，这个豹子是就是因为我觉得我的粉丝们啊、他们是那种就是平时是很端庄优雅的，但是我听但是啊，对，但是一旦就感觉碰到了就关于我的消息啊、就包括当时有为了我打榜啊、去支持我啊、那个时候会感觉他们很凶猛、很凶猛，对、就是既优雅又凶猛、这个时候就让我想起一种动物，就是豹子它在豹，因为豹子在那个睡觉或者在休息的时候它就是那种很优雅的，是，但一旦它发现猎物或者怎么样的，它眼睛马上竖起来、瞬间就窜出去那种感觉。哎呦，刚刚就让我觉得我的粉丝跟这个豹很像、然后我就管它叫豹豹，谐音嘛，也是宝宝。哦，这样的，哇、这个太可爱了，我就称他们都是豹豹。那你可以叫他们一声宝宝吗？宝宝。哦，哎呦，哇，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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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很可以啊，哎呦，冷汗都流出来，很激动呢。这是一个特别蛋糕，一个生日礼物。我相信呢，大宇会在今天开始，我们更多的像豹一样哈，
一是感恩自己的粉丝朋友们，二呢我觉得像爆的速度一样立刻冲出去迎接更加美好和棒更棒的一个未来。主持人就是不一样，谢谢谢谢谢谢，干这个活的哈。不过今天呢所有的你们的抱抱们啊，也是为你准备了一份特别的礼物。这个礼物呢我不知道你没有看，这只是其中的一个而已哈。接下来一个礼物就厉害了，还是要请冯建宇来好好的看一下，来转个身看一下。是最好年纪留下独家的记忆，感谢人海中相遇，你我看不懂四季，为一场景的名义迎接每一个季节，回首走过多点滴，一见倾心只有你，即使风雨再大也不会缺席，一路雨我在杭州，我在上海，我在山东烟台，在法国马赛，我在黑龙江，我在云南，我在温州，我在天津，我在广西，我在旅游首都，我在南京。祝你生日快乐，宇哥生日快乐，福建女同学26岁生日快乐，生日快乐宇哥，希望你可以一直开开心心的。我在上海，祝你生日快乐，天天开心。希望在未来的每一个日子里你都可以开心，吃饱睡好长高高，露个腹肌给报销。感谢人海中相遇，你做的每一个决定我们都会毫无保留的支持你。如果多大好きだよ，李宇26周岁生日快乐，姐爱你哦。雨雨我在上海等你，祝你生日快乐，我就高隆隆湖北美安。还是想说一句很开心，也珍惜雨雨的遇见你，祝拿到的角色你都喜欢，参与的电影和剧全都大卖。一路与你沿着梦的轨迹，携手相约未来的风景，愿你星光熠熠，在爱的国度铭记，当掌声为你响起，守护的故事未曾远去，感谢这一路充满勇气，坚定地陪着你走过追梦期，我知道星光背伤痛，我等你就这样默默守护你，化作满天亮的繁星，哦，往后追随到底，遇见那个你，一路与你沿着梦的轨迹，携手相约未来的风景，愿你星光熠熠，在爱的国度守护的默契，变成独家记忆，每颗心都靠近，脑海中刻你的名，音乐了所有情意，不惧时空的距离。大宇生日快乐，一起加油好吗？谢谢大宇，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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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看过之后有什么？哎呦，眼睛润湿了啊！真的，那个就很感动，嗯，也很感慨。其实自己要是不去想的话，不去看的话，就不知道说自己一路走已经走过了这么多，然后已经有这么多人来陪着我，嗯，就在这里就是感谢大家一直支持我陪伴我，我以后也会继续加油努力，谢谢你们，
谢谢大宇，谢谢大宇，特别好，这是一个粉丝最棒的祝福。我今天看到很多粉丝朋友也从各地都赶到这边来，我相信很多人可能也是没有办法赶来的时候，通过录制视频的方式为你送上了祝福。铺在网络端的每一个地方都有写着827祝福冯建宇生日快乐这样的一个很棒的一个帖子和 slash。 我相信很多人非常喜欢的就是能够跟你在一起，也希望你能够用更好的音乐作品啊，包括影视作品向大家来回馈，好不好？好的，没问题，没问题。太棒了哈！来回归正题啊，今天不会哭的哈。今天要盖到切蛋糕的时间段，那咱们这样子，有请大宇呢许下一个心愿，然后我们一起为他唱首生日歌，共同来切下这个生日蛋糕啊！来，现在许个心愿，好吧？啊，好啊，好好许个愿啊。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再来一遍英文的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哦，生日快乐！来，我们请大宇。哇，这个厉害了哈！哇，哎呀，这个厉害了，这个厉害了。这个不让上地铁啊，这个哈，没有一把长刀，特别好哈。来，今天这个蛋糕呢，就是要特别为大宇而准备。然后呢，希望今天现场所有的宝宝们都能分享一下这个蛋糕的美味，好不好？太棒了，太棒了！因为后面要庆生活动当中，等待你们好好的分享一下和大宇在一起的那一小时时间哈。哇，这真认真哈，真认真哈，从来没有见过这么长的刀哈。来，来，开始啊！嚯啊！要哪块？这个怎么切呀？我觉得呢，这样子咱们在这边简单切一个小角，好吧？好，把抱抱呢和这个大宇的这个头像保存在上面，然后一直分享。来，也请各位媒体朋友们记录下这非常重要的时刻啊！我们在提前两天的时间，特别为冯建宇来庆生，祝福他能够很好的。哇，这个啊，好，慢一点，慢一点啊！这是虽然一路有坎坷啊，但是。啊，但是幸福的味道，这就是这样子的哈。好，我们把这个小小的小三角保存下来，可以吗？没有那个。哦，没有托盘，别着急，别着急。我们到时候等工作人员，细心的工作人员拿上了一个托盘。这一块蛋糕，我觉得到时候让粉丝每一位朋友都吃一点点哈，虽然很甜，那怕咬不动啊，真是呵呵你们这群人哈。哇，切得很好啊，哇，很好的。来，我请工作人员啊，工作人员拿上一个。我这个厉害了哈，这个厉害了。还有小皇冠，你看没有？这个小黄，这里小皇冠嘛哈，对的哈。来，请工作人员拿上餐盘。好，拿一个就够了啊。来来来，不急不急。这个非常甜哦，这个哈。非常好吃的蛋糕，宝宝们一定要享受一下，好不好？待会儿留给你们，两点半的时候我们在这边会有庆生会，但每个人一定要上来感受一下，好不好？嘴巴大的那些朋友就少吃一点点，好不好？好，我们留下来，请工作人员把我们的蛋糕台先撤下，谢谢。大宇要不要先跟蛋糕一起来合？刚才有合影吗？刚才应该有合影，刚才有合影，再合影一下，因为前方还保持还不错，稍等，来。请面对正前方的记者朋友和媒体朋友们，来，左手边，左手边，左手边的媒体朋友们，好，来，右手边的媒体朋友们，好的，再回到正前方，正前方的媒体朋友们。好的，行，谢谢，谢谢，谢大宇，生日快乐啊，生日快乐！谢谢，来，请工作人员拿下我们的蛋糕，好好的分享一下。待会我们的后面的生日这个庆生活动当中呢，一定要为你好好的展示一下，让大家都尝一下。要他的感觉，这个，你要小心点啊，好不好啊？
谢谢，很不容易。我觉得其实每一次过生日，哎，大宇今年，今年是几岁的生日？嘴巴甜的，我真厉害，就是特别棒哈，三岁，对哈，三岁，对，三岁嘛，三岁生日快乐，对，就要超哥，哎，行了哈，今天其实，在我们刚刚开始的时候埋下了一个小小的伏笔，就是要为所有正在收看直播的朋友，我们在酷狗直播间当中的朋友提供几层福利。首先的第一个福利呢，就是要为购买专辑的前五位的朋友送上由大宇亲笔签名的一个酷小狗啊，这个酷小狗，我们请现场就由大宇来完成这个动作，你们想得到这个吗？想，可以，也许你们就可能是其中的前五名之一哈。来，请我们工作人员拿上五只酷小狗，有请大宇在现场完成签名，好吗？好，太棒了啊！来，好的啊，很可爱的，这是酷狗的小吉祥物，哦、好。这个签名咱们签在白色的部分，白色的地方，酷小狗肚上面啊，肚肚啊，肚肚。那肚子里装下我。哎。哦，签在蓝色的部分也可以。什么签屁股上？啊。哎，真是，来来，我帮你拿，你来签。帮我拿，帮我拿麦吧，谢谢。黑笔。你们见过大宇的签名吗？见过。见过几个版本？就一个版本吗？就一个版本呢？真的吗？真的。来，这是就这样子，对不对？哎，好的啊，来，下次可以换几个版本啊。好的，也祝福这几位幸运的朋友哈，就在我们的直播间当中及时购买了大宇的全新专辑《一见倾心》的前五名的朋友。龙飞凤舞一样，特别漂亮。好，来，酷小狗，一个一个的啊。好，来，感谢。哎呦。好的，没问题啊！五只亲好的酷小狗的这个礼物，就会即刻在我们的工作人员的安排之下呢，送到你们的手上。所以希望各位多多支持一下大宇的全新的EP专辑，好吗？再接下来就是挺即兴的时刻了哈。今天呢，在开场的时候我说到会给很多粉丝的福利，是在线上的朋友可以在弹幕当中来随意的问大宇几个问题啊，任何问题。今天呢，我们就在现场挑选几个，好不好？来，咱们转个身，转个身，来，我这么多啊，这么多的问题，我天哪，这个，有合适的问题吗？我们看看工作人员。能帮我们找到，现在跟所有的现场的朋友说一下，如果你现在正在在线的话，你可以打出一个弹幕来问大宇一个问题，来一个问题哈，来看看大家的这些问题都有哪些哈，哪些？啊，这是在点歌的朋友，你知道吗？这是在点歌的朋友哈，来这边有，这边有。看到这个，我自己选吗？刷的比较快，你自己选，自己选是吧？好啊。明年的计划有一个，明年的计划，这个想回答吗？明年的计划，对，明年的计划。今年还没计划完。对，怎么问的？这是吧？我帮你说他们啊。来，再来一个，再来一个。半年内的工作计划，我刚刚看到了。看看啊，哎呦，看有、哎、慢点，太快了哈、啊，粉丝们太多了。会来马来西亚吗？马来西亚，马来西亚想去，想去，想去。想去，我觉得今年年底或是明年，我肯定会去。哦，真的吗？就是想去旅游，想去旅游，想去马来西亚旅游。嗨，行行啊，这个挺好的啊，很单纯啊，是个愿望，是个愿望。当然没去的话，那就可能工作太忙了，也是好事儿。好，再来挑几个哈，再来挑几个，等待大家的问题哈。嗯，还有，看看有没有什么。哦，这个真是太快了哈！
你看到有喜欢的问题，你可以回答一下。不行，我散光，我散光，这个理由真的没办法拒绝啊。看不太清。来，我看看啊，哎，痘痘好点了吗？这能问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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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就这个，我就是可以说一下，因为昨天发了条微博，我说我要继续拯救一下我的痘了。嗯。但其实只是用那个粉遮了一下，这里有一个，右脸有一个。鼻头上有一个，哎，这里还有一个，是现在全是全在遮住的，全在遮住的状态，可能就离得近一点会看得很清楚，镜头里边可能还好一些，还好一点哈。这个是不是熬夜太久，然后就起痘痘的一个原因是主因吗？这一颗可能是吧，可能是吧，就也许是最近吃的不太好。OK， 因为前两天胖了，我前两天胖了有4斤吧，我就很害怕，然后就没怎么太吃东西，然后就瘦回来了。希望大宇胖点好，瘦点好。哎呦，现在挺好的，挺好的，挺好的。这个妈妈的心态都是哈。我昨天称了秤之后嘛，称了秤之后一看，哎，自己又回到了62.4，我就很瘦了哇，62.4，然后我就特别开心。我晚上我又点了一份那个，点了一份鹅肝跟银鳕鱼，跟银鳕鱼的非常好夜宵，挺好那种饭嘛，双拼饭可以。当时就觉得自己很罪恶，特别罪恶，因为瘦下来了，我就想罪恶一下，就还好。OK OK， 这个确实应该再胖一点啊，因为对于180几的这样的一个身材的男生来说，62公斤我觉得还是挺太瘦了，还是要再结实一点，好不好？好的好的，加油哈。啊，再来挑两个问题好了，再挑两个问题啊。你看有人说吃胖点不要再瘦了，你看看。哎，会来广州吗？这个问题可以吗？现场有来自就是广州的朋友啊，那边有广州的朋友啊，哇，广州的抱抱，你好你好。我是冯金鱼。哎，这个有提示哈，广州的朋友啊，11月份的时候大宇要去广州，真的？这个啊，11月份要去广州是吗？确实是的，哇塞，太棒！11月份要去广州去，我也是刚知道，我也刚知道。对对，刚刚确认了一下眼神，对对。我确认一下，可以可以可以，那就11月份去广州。咱看那个新戏哪一个最早播出呢？新戏哪一个最早播出？哎，应该可能是陈阳吧。需要确认过眼，确认眼神吗？确认眼神，看一下，是陈阳是吧？哦，陈阳是陈阳是陈阳啊，陈阳陈阳是陈阳，很快要播出了哈。我也不知道几号，确认过眼神，快。他也不知道啊，没关系的，确认过眼神，反正到时候好好的关注一下这部戏就好了，好不好？好 ，OK OK。行，那咱们来挑挑看今天的最后一个问题。刚刚问过问题之后，还有另外一个小要求，就是我们现场来 Q， 就是也是在弹幕当中 Q 一下大宇唱歌，好不好？这个就厉害，因为你可以啊，小曲库哈，可以啊，可以，好呀。咱们看看有没有一些大家想听到。大宇现场唱什么歌的一些需求的一些留言啊，想听什么歌你来选好不好？你来选，你觉得 OK 的可以在现场清唱一下。行啊，这个太难了，这个。哎呀，少玩抖音啊，是不是哈？少玩抖音。看一下啊，看看啊，青花瓷、学猫叫、月半弯、稳稳的幸福，还有小半，小半，我去，这你也会唱呢是吗？小半词，我想一想。别着急啊，我帮你来 Q 一下那个。就我们没有提词器的，今天要忘词就忘词了，就这个。不用不用，没关系啊，我们直接搜索一下，想唱小半吗？就再看一下后面还有其他的什么？钢铁森林、学猫叫、十年、童话镇、童话镇啊。好，你要不你 Q 一个超哥？我觉得你。好日子，还有写好日子的，这种也可以啊，对吧？好日子怎么唱的了？借个千纸鹤，再几个，这不是吧？啊，这好运来，这个是啊。好日子是啥？你这平时看春晚看不少是吧？好日子怎么唱了？今天是个好日子啊，对，心想的事儿都能成啊！啊，对，是的、啊，太厉害了哈，这神曲库《甜蜜蜜》，还有。我觉得点青花瓷的还真的，点小半的也挺多的。哦，是的，小半想听吗？
想听哈，小曼想听，来。有歌词吗？没有歌词吧？嗯，来，向我搜一下那个，用酷狗音乐搜索一下那个歌词，好不好？怎么看？纵容着，喜欢着，讨厌的，任性的，哒哒哒，一次次慢慢习惯。什么？纵容着，死心的，随意的，放肆的，轻易的，将一切娃娃击败。Yeah, 很棒，很棒，不会死，太棒了，太棒了，这个厉害，这就是说唱当中的 freestyle， 你知道吗？这个就是随便就来了哈，真棒，真棒，真的很厉害。我们点几个？你想再唱一首吗？可以啊，再来一个吗？再来一个，再来一个，再来一首是吧？真棒，唱的是真棒哈。来，我帮你来看看哈。青花瓷是真多呀，我真的很多很多。咱们满足现场的朋友来一个好不好？他能听到才怪呢，慢慢说哈。青花瓷啊，青花瓷啊，学猫叫青花瓷是吗？两首啊，行。现在是买一送一的时候是吧哈？嗯，两首吗？两首一块都唱哈。哇天哪，哇天哪哈，这是哇，真太疯狂了哈。你行吗？可以啊，真的满足大家哈。素皮勾勒出青花，笔锋浓转淡，平生描绘的牡丹，一如你初妆。冉冉檀香透过窗，现实我了然。宣纸上走笔，至此各一半。熊猫叫是吧？哇，直接无缝的哈，太厉害了！来来，可以。我们一起学猫叫，一起喵喵喵喵喵，在你面前撒个娇，还有喵喵喵喵喵。好 Q 啊，太好了。还有什么一路向南是吗？我离开爱，一路向南奔跑，快离开爱，逃离悲惨世界。什么词来着？自己的歌，自己的歌啊，自己的歌。我不在意那些，我只想要你的爱。哇，厉害厉害厉害！掌声鼓励，掌声鼓励！太棒了，太棒了！大宇真的就是，我觉得在歌坛，我觉得可以做出更多的一些音乐作品，加油加油！谢谢谢谢谢谢！今天全即兴啊，那全即兴，我们时间关系就不要再 Q 大宇唱歌了，因为后面还有庆生的部分，你们会享受更多的和他互动、近距离互动的机会，好不好？那今天我们的这个新片一群 EP 的发布会呢，到此先要告一段落了。有没有特别想对大家在说的一些特别的走心的话？同时呢，想对所有抱抱们分享的一些新的全新的心情。对，首先我先感谢一下今天所有现场来的媒体朋友，还有我的粉丝们，包括线上正在收看我们直播的朋友们。哎、今天是我的新歌《一见倾心》专辑《一见倾心》的发布会，然后也是我的庆生会，很感谢你们收看，很感谢你们今天支持我，也希望你们以后能一直喜欢我，我也会带给你们更多你们想听的，你们好听的歌，然后好看的戏，然后谢谢大家。太棒了啊！影视歌三期加油，好不好？好的，好的。从全新的一岁，更好的一个分享，更多不一样的精彩哈！我们一起来期待大宇带我们来更多的精彩。那接下来呢，是我们的媒体的群访时间。我们这次的发布呢，先到此告一段落，不要着急。后面是我们的庆生会的时间，也希望所有的粉丝朋友们千万不要离开。接下来的环节与你们来说非常重要，他会跟你很好的联系在一起，还玩很开心的一个下午。那接下来呢，我们请我们媒体朋友来准备一下更多的冯建宇的媒体的群访。内容也请粉丝朋友们稍安勿躁，谢谢，请大宇到台后稍微休息一下。嗯，初恋是一百种甜里掺入了一万种酸，很多年以后还是忘不了那一次的初见。你像一只蝴蝶绚丽地飞进我的淡灰色世界，我全部的心都可以给你采摘，你却一点都没带走。燕子衔来三月天朦胧的细雨，而你
浅浅笑意如雨后的初晴，幽夜的雨都因你从水面隐去，而你指尖轻点乱我心中涟漪，风蝶恋你想起忘记找寻花絮，而我这一只茉莉别进你发髻，一轮明月镜偷偷住进你眼睛，而我只想勾勒你侧漏的心。有些人美得像一场假到逼真的梦境，你为他去到云里，他却在雾里，所有跟你有关的飘渺记忆，明明是你的，你却握不进手里，他到底是谁？初恋是一百种甜里掺入了一万种酸，很多年以后还是忘不了那一次的初见。你像一只蝴蝶绚丽地飞进我的淡灰色世界，我全部的心都可以给你采摘，你却一点都没带走。燕子衔来三月天朦胧的细雨，而你浅浅笑意如雨后的初晴，幽夜的雨都因你从水面隐去，而你指尖轻点乱我心中涟漪，风蝶恋你想起忘记找寻花絮，而我这一只茉莉别进你发髻。请各位媒体朋友们，这时候可以是我们的群访时间，请各位在上台来准备一下我们的机位，包括一些群访的一些内容。谢谢，感谢各位的配合，谢谢。来，从我们这边的台口上台，从这侧台口上台，谢谢。这边可以啊，这边可以。去到云里，来，请我们的媒体朋友们。所有跟你有关的飘渺记忆，明明是你的，你却握不进手里。他。来，后排的媒体朋友们，刚才您说的是什么意思啊？只在原地群访是吗？我很难摆放那个机位，对不对哈？好，行，满足这位那个要求，好不好啊？那我们就请各位媒体朋友们稍坐，稍坐，好。不是这个吗？是吧？啊，对啊。稍等，好，那各位现场的媒体朋友们，如果有需要有麦标的露出的话，请即刻到我们台前来，然后即刻准备好麦标的露出，然后到这一侧，到台中间，台中间，台中间就可以了。有麦标露出的需求的各家媒体，这个时候麻烦，不，到时候会有人帮，请上台就行了，上台就行了。如果麦标露出较多的话，请您上台，直接配合冯建宇一起来，慢着，不录了哈。好好，那接下来我们有请冯建宇，掌声有请大宇。来，大宇，再一次谢谢，欢迎大宇。哎，大宇，咱们三步要靠前一点，靠前一点，这边啊，好，好。接下来呢，就是媒体的群访时间，咱们这边媒体的朋友可以依次来问一些问题，提问到大宇啊。好的，好的。嗯，来，各位老师，来那边。其实我们的相处模式就是那种，就在网上啊，或者说见面啊，都会互相怼对方的，都会互相怼对方，属于一种互怼模式。但是这种互怼模式相对来讲又像是互宠一样，因为只有关系很好啊，大家就很亲密的时候才会，我开你一句玩笑，你开我一句玩笑。只有客气是留给外人的，我是觉得。所以说我们一直都像一家人一样。我来提问吧。情话是吗？哎呦，土味情话。
土味情话。之前有我之前有看过什么土味情话的，就什么什么，哎，我想想啊。啊，你说你那里有打火机吗？那你是怎么点燃我的心的？火柴，破了破了，这土味情话破掉了。哎，那你是怎么理解这次的新专辑《一见倾心》呢？其实这次的新专辑《一见倾心》，就像我有粉丝有对我说的那句话。与你相逢一见倾心，就这里边有雨字也有见字，就相对于来讲这个歌也是想唱给大家听，然后也是想跟大家见面，要让大家知道我跟你们相逢，然后对你们也一见倾心，你们可能对我也是一见倾心，然后再配上古风的这种歌曲嘛，这个专辑的话就是想让大家听到这种感觉，很初恋般的感觉。那是什么契机促使你这张专辑想尝试古风呢？之前一直都没有尝试过，就我是一个比较喜欢尝试新鲜事物的一个人，之前的歌曲的风格像什么电音啊，包括一些类似于摇滚也有一点点，然后情歌这些都试过，唯一没有试过就是古风，这次就特别想尝试一下这种。那这张专辑跟上一张相比的话，创作啊、演唱和制作方面有什么不同吗？这一次的专辑跟上一次的比的话，在制作方面会更自由一点，会更自由一点，就我的参与度特别高，就是如果我说其中哪一个段我觉得这样会好一点，就我有很强大的自主权，就跟老师去沟通一下，他就会同意说我这么去改，就包括我们的第二版的那个词，就祝他的话的那个词也是来回改过几遍，然后最后定下来说这个我们没问题，然后就这样，参与度很高。一般好多词曲人他是有自己很大脾气的，他写完的歌之后有的时候不会让你动的，但是这个老师这些老师现在还是就蛮开明，我就去跟他聊啊怎么样啊，就我的想法是什么呀，他觉得哎 OK 不错，那好我们就可以改，是这样。下一次进组吗？下一次进组时间目前还没有定，因为最近就忙专辑的事情嘛，就戏有在去做，然后估计再过段时间的话应该就会了，有新消息会第一时间跟大家说。签售会吗？签售会啊，不好意思没有。然后这边因为今天一般都是粉丝，这里，就是。今天多数都是粉丝提要求你来回，就是你来满足嘛。那如果你要向粉丝提一个要求，会提什么？希望你们在追我的时候，追我行程的时候注意安全，注意安全，然后照顾好自己，只有这一个要求，别的没有。然后呢？今天粉丝，你觉得粉丝最撩到你的时刻是什么时候啊？最撩到我的时刻。最撩到我的时刻啊，就每次看到就很撩了，真的啊，看到就很撩了，就不用说刻意去撩嘛。你看，就这边喊一声冯建宇，哎呦，血压升高了；这边举个灯牌，哎呦，腿都软了。不要再喊了，受不了了，心脏病犯了，哎呦。这两个都会去做，因为现在在做音乐方面嘛，但是就是想做歌手啊，也想做演员啊，虽然是演员出道嘛，虽然说大学的专业是表演嘛，但是既然都做的话，就想做的都想做的好一些，就我想在演员的基础上就这样吧，做一个唱歌最好的演员，做一个演戏最好的歌手吧。这边，哎，你好，想问一下，下一部戏的话，大概是什么时候开始接了？然后接戏的话，角色方面有没有什么自己的考虑或者选择？下一部戏的话，应该从9月份就开始吧，到时候
就看看他是什么时候什么时间啊，也可能是九月份也可能是十月份，这个要等片方那边确定啊。然后下角色的话，角色我其实对角色没有那么挑，主要是自己喜欢的，只要是自己喜欢的，只要是能对我演技方面有帮助的，或者说我能就是用我的努力去把它塑造好的那种角色，我觉得都可以，没有小角色，只有小演员。然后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因为音乐方面也常常是古风嘛，对，那影视剧方面的话，古风有没有考虑一下？有考虑过，有考虑过。就如果以后有合适的，就演过的古风的剧啊，古装剧啊，如果中间有插曲或是片尾曲需要我去唱，或者说片头曲啊，也这些都无所谓，需要我去的话，我很乐意去尝试，我很乐意去唱，因为这个算是梦想之一嘛。懒得去剪，小啾啾的发型是吗？就其实就想留长，就是之前有想过说全留长之后扎起来的话会不会很帅，但是还没留到长上边能扎到后边去，上边能扎，现在可以扎是可以扎，就那个小啾啾只在中间，就不在后边，在中间的话就感觉就现在一个面饼拍脸上就能唱双簧，就所以说就现在只能扎后边，不能扎前面，等再长一长吧，可以试一下。嗯，好，谢谢啊，最后一个吧，最后一位哈、啊，古风综艺节目是吗？考虑考虑，肯定考虑。就我蛮喜欢古风的那种的，对，如果有综艺节目的话，没尝试过的，我很乐意，我很乐意。好，谢谢大宇的回答，谢谢，啊、再次感谢谢冯建宇，谢谢。一会儿见。好，也感谢各位朋友的支持，那谢谢各位媒体朋友的到来，希望把这样的一份全新的内容和信息传递给大家，好吧？那感谢各位媒体朋友，那请各位粉丝朋友们稍作休息，然后待会儿我们占据媒体朋友们的座位，哈，要可以坐在这边继续我们的庆生活动哈。感谢各位关注，我们在差不多10分钟到15分钟左右吧，我们再次回到这边，一起来完成冯建宇的庆生会活动。初恋是100种甜里掺入了1万种酸，很多年以后我还是忘不了那一次的初见，你像一只蝴蝶绚丽地飞进我的淡灰色世界，我全部的心都可以给你采摘，你却一点都没带走。燕子衔来三月天朦胧的细雨，而你浅浅笑意如雨后的初晴，幽咽的雨都因你从水面隐去，而你指尖轻点乱我心中涟漪，风点点你想起忘记找寻花絮，而我这一只茉莉别进你发髻，一轮明月镜偷偷住进你眼睛，而我只想入月里侧漏的心。有些人美得像一场假到逼真的梦境，你为他去到云里，他却在雾里，所有跟你有关的漂亮记忆明明是你的，你却握不紧手里，他到底是谁？初恋是100种甜蜜掺入了1万种酸，很多年以后我还是忘不了那一次的初见，你像一只蝴蝶绚丽地飞进我的淡灰色世界，我全部的心都可以给你采摘，你却一点都没带走。燕子衔来三月天朦胧的细雨，而你浅浅笑意如雨后的初晴，幽咽的雨都因你从水面隐去，而你指尖轻点乱我心中涟漪，风点点你想起忘记找寻花絮，而我这一只茉莉别进你发髻，一轮明月镜偷偷住进你眼睛，而我只想
有些人美得像一场假到逼真的梦境，你为他去到云里，他却在雾里，所有跟你有关的缥缈记忆明明是你的，你却握不紧手里，他到底是谁？初恋是100种甜蜜掺入了10000种酸，很多年以后还是忘不了那一次的初见。你像一只蝴蝶绚丽地飞进我的淡灰色世界，我全部的心都可以给你采摘，你却一点都没带走。燕子衔来三月天朦胧的细雨，而你浅浅笑意如雨后的初晴，有夜的雨都因你从睡眠隐去，而你指尖轻点乱我心中涟漪，风蝶恋你想起忘记找寻花絮，而我这一只茉莉陪进你发髻，一轮明月镜偷偷住进你眼睛，而我只想勾勒你侧冷的情。有些人美得像一场假到逼真的梦境，你为他去到云里，他却在雾里，所有跟你有关的缥缈记忆明明是你的，你却握不紧手里，他到底是谁？初恋是100种甜蜜掺入了10000种酸，很多年以后还是忘不了那一次的初见。你像一只蝴蝶绚丽地飞进我的淡灰色世界，我全部的心都可以给你采摘，你却一点都没带走。燕子衔来三月天朦胧的细雨，而你浅浅笑意如雨后的初晴，有夜的雨都因你从睡眠隐去，而你指尖轻点乱我心中涟漪，风蝶恋你想起忘记找寻花絮，而我这一只茉莉陪进你发髻，一轮明月镜偷偷住进你眼睛，而我只想勾勒你侧冷的情。有些人美得像一场假到逼真的梦境，你为他去到云里，他却在雾里，所有跟你有关的缥缈记忆明明是你的，你却握不紧手里，他到底是谁？初恋是100种甜蜜掺入了10000种酸，很多年以后还是忘不了那一次的初见。你像一只蝴蝶绚丽地飞进我的淡灰色世界，我全部的心都可以给你采摘，你却一点都没带走。燕子衔来三月天朦胧的细雨，而你浅浅笑意如雨后的初晴，有夜的雨都因你从睡眠隐去，而你指尖轻点乱我心中涟漪，风蝶恋你想起忘记找寻花絮，而我这一只茉莉陪进你发髻，一轮明月镜偷偷住进你眼睛，而我只想勾勒你侧冷的情。有些人美得像一场假到逼真的梦境，你为他去到云里，他却在雾里，所有跟你有关的缥缈记忆明明是你的，
你却握不紧手。他到底是谁？初恋是一百种甜里掺入了一万种酸，很多年以后还是忘不了那一次的初见。你像一只蝴蝶绚丽地飞进我的淡灰色世界，我全部的心都可以给你采摘，你却一点都没带走。燕子衔来三月天朦胧的细雨，而你浅浅笑意如雨后的初晴，幽咽的雨都因你从水面隐去，而你指尖轻点乱我心中涟漪。好嘞，欢迎各位再次回到我们的下半场。哎，各位好哈，我是 Kevin 文超，然后刚刚其实上半场都介绍过了，大家也慢慢熟络了起来。辛苦各位了，首先啊，站了半天，然后在后面累吗？啊，很认真的，很累的哈。坐下来就好多了哈，接下来下半场就不一样了哈，下半场就会非常的开心，因为马上为各位开启的就是我们这次冯建宇的庆生会，待会儿呢画风会完全不一样，希望能够积极的踊跃的走进冯建宇，好不好啊？接下来我们就有请今天的寿星大宇冯建宇，掌声有请。哎，你看这个感觉就不一样了，对吧？这个衬衫是不是特别的配冯建宇？蛮配的啊！来，再跟所有的粉丝朋友，因为现在媒体的朋友基本上就已经撤掉了，就啊，跟粉丝朋友们打声招呼的。好，大家好，欢迎进入我们的下半场环节。耶！我是冯建宇，你们好。Woo！下半场呢就开开心心的啊，所以就是有很多一些就是很私密的一些这种 party 的环节就要开启了啊，晓得吧啊，这个很厉害了哈。要怎么私密呢？接下来其实上半场我们见证了大宇哥，尤其在最后的环节啊，就是我觉得挺惊险的，还唱了很多首大家随时 cue 你的一些歌曲哈。嗯，这个唱功自然是没什么没问题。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挑战一下舞技，因为大家都知道大宇跳舞真的是太棒了啊，非常的好啊，很不错的。所以今天我们上场刚一来就有请大宇来秀一段舞蹈，好不好？可以吗？好，可以的哈。可以，真的啊，可以。哎，真可以。那可以，那就有音乐啊，老师有音乐的，有吗？我还有 dancer。嚯，真的吗？对啊，有贝尔来的哈。有啊，有贝尔来 啊。那行吧，那我们就把舞台交给冯建宇，展示一下自己的舞蹈功底。Let's go。At the table doing shots, tripping fast, and then we talk slow. And we come over and start up a conversation with just me, and trust me, I'll give it a chance. Now take my hand, stop, and the man on the jukebox, and then we start to dance. And now I'm singing like, girl, you know I want your love. Your love was handmade for somebody like me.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I may be crazy, don't mind me. Say, boy, let's not talk too much.
些柔情，我提笔只为你撕写着成一封信，听许仙初见如此清晰。太棒了，几种不同风格的舞蹈混合在一起，我做了一个很棒的一个 remix 哈，啊，太棒，那个是你的哈，啊，这个是啊，啊对，送给你们，哎呦，哇，我就猜可能是这样子的，千万不能够抢哈，打起来的会啊，开玩笑，开玩笑，好了，特别棒，有没有觉得就是冯建宇在这两年舞蹈的舞技增长了很多，觉得吗？我觉得好，就是其实就是娱乐，不过我觉得很认真在做一件事情呢，这个很厉害，喘喘气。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因为是粉丝之间的这种互动的 party 嘛哈，那个建宇呢，你们想跟冯建宇一起来跳跳舞吗？啊，来嘛，我真开玩笑嘛，而且这是一次非常的很好走进冯建宇的机会，不要哈。这都是什么样的粉丝啊，这都是、啊、对吧哈、啊、要说要我要叫这样吧，我们选出三位幸运的朋友啊，一起跟你一起，我选吗？你选好不 好, 好、啊、你选，你来选，别着急、啊、我们有一个大家在进入的时候都会有一个卡片，这卡片不白上台来啊，不仅可以走进冯建宇，还可以获得一份特别由冯建宇准备好的一份礼物要送给你们，好不好？来，有请我们的工作人员拿上这个卡片啊。哦，稍等啊，这个每一个卡片上面都会有自己的一个编号，就是编号，你看上面001等等入场券、哦、哈。我来选，你随便抽取一个，好吧？抽取三位幸运的朋友，好吧？这是一个，啊、抽多了，抽多了，抽多了，哎呀，哎呀，好看这几号，050，在吗？050，我咱们这个粉丝 party 啊，没有对外的，所以就是一定要这个机会太难得了，050在现场吗？哈。来了，上来呀、啊！哇，来来来，欢迎欢迎欢迎，快来吧！来再来两位，再来两位，再来两位啊！来来来啊，随便选一个。第二个、啊，慢点慢点慢点，哎呦慢点慢点慢点，手机都不要了哈，这个哈，嘿啊你的哈啊给手机那好啊，060，060，哎呀，跟十位以上有关的60在吗？在哟，哇，太棒了太棒了哈、啊！来，快上来，来再来一位，再来一张就最后一张吧，最后一张啊。好，是谁？121号在现场吗？121号这位幸运的朋友，抱抱，在哪儿呢？有吗？有吗？121号没有，有没有跃跃欲试的或者什么之类的哈？来，好，那我就再来一个啊，随便抽一张了，再来一个，嘿，025，在呢哈，是不是在呢？在现场吗？在那里啊！在那里，哎，我来来来，哇，哎呦，深藏不露哈，哎，这么近距离的，来先打声招呼哈，我觉得抱抱要抱抱，真的哈，来来来来，过来站，想说过来坐一下，不对啊，过来坐一下，来家里坐，来，哇，三位幸运的朋友哈，好了。这个建宇呢，今天要请上这三位朋友，要教你们跳一段舞蹈，好不好？哎，别着急，先告诉我，就喜欢冯建宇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就是从哪一部剧或者哪一首歌开始的？来，先说说看，来介绍一下自己先。是从2015开始的。哦，谢谢。真棒，谢谢。接上啊，接上，不能冷场哈、啊。来，您呢？他发第一条微博开始。哦，第一条微博，也是20155月15日。OK，、啊、哦，记得啊。我自己发的，我肯定记得。微博内容是什么？你还记得吗？当时大概的。他就说他要演一部剧，然后希望就是大家喜欢。你当时看没看见？当时屏幕上出了，就是那个。对，就刚才、就是、我笑得最厉害。对，就第一章的时候，你突然笑了，我白了你一眼的那个照片，那个就是微博。OK， 5月15，我的厉害厉害，来，那您呢？我是16年3月4日喜欢的你。16年3月4日，哦，16年3月4日，16年3月4日，哦，你算是最年轻的抱抱，对不对？
很年轻的哈，跟月亮。那不应该，不应该。他是可能是年龄最年轻的。对。哎，怎么说话？啊，三岁，同岁吗？对吧？哦，同岁啊！哎呦，真的。你也三岁？啊，行吧，行吧。那你呢？那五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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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都 OK OK 吧。一会儿找我找家长放学接我们回家。好了，今天很开心的啊。那这样，咱们就先跟建宇一起来学一段简单的舞蹈动作，好不好？好。那你对自己粉丝也很好的。我们就学一点简单的吧。好，好。刚才跳的那些，你们想学哪一段？人猿泰山。这个是吗？泰山，对。好好好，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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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晚上好，麦克风啊。来，首先看冯建宇来，咱数拍子的哈，数拍子的哈，来，一、二、三，哒，哎，你念好，老师麻烦您稍微认真一点哈，认真一点哈，啊，好，慢慢，一、二、三、四，哎，五。六七八，哎，反向的一个绕手，对，可以吗？哎，最后这个特别棒，真的，这个特别棒，我就感觉，二三四五六七八，哎，哦，哎，就到这里好不好？这个很好，试试看，一起来一下，好吧？来，咱们一起来学一下啊。做手好吧，我们就只做手，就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哎，好不好？好，就这吧，就这样了啊，开始了啊，来，麻烦咱们看一看啊，就认真一点哈，预备，一、二、三、打、四、五、六。七八，好走哦哦哦！哎呦呦呦，哦哎呦，这是 freestyle， 你看人家真的捶胸顿足呢。您来一个，您来一个，妈呀！从哦，从头可以吗？哎呦呦，太棒了！掌声鼓励一下，掌声鼓励一下，鼓励一下！太棒，太棒，太棒！三位不白上来啊，因为既然是这次一个庆生会，而且对于那个建宇都有很多的一些，从最开始就一起来分享，有没有想对建宇说的一句话？这个时候是很好表白的一个机会，然后我们为你们准备了特别的礼物，我们等我把礼物送上来，咱们依次来分享一下好不好啊？嗯，首先这个舞蹈没跳好，对不起啊，我替你说哈。肢体不是特别协调，没关系没关系，但心情能够明白哈。我就想跟玉说，你从2016年开始的每一年的生日会我都参加了，然后我觉得也挺幸运的，之后的每一年我也希望就是都能陪你过这个生日，然后也希望你能够未来星途坦荡。嗯，太棒太棒了哈！谢谢谢谢你，谢谢您，谢谢您哈！来，谢谢。我永远记得他在那个毕业大戏上说过，踏踏实实演一戏，老老实实做人。是。然后他一直都是这么做的，然后我想我会一直陪着他，直到他。那个，你好好说，好好说，好好说，我等你呢。直到七老八十也要继续追他。太好太好了，真的，一直到老，一直到老，好吧，谢谢。来，泰山姑娘啊。首先祝你生日快乐。好。然后我记得你以前说过，你的梦想是成为演员和歌手，想要在终点和我们见面。但是这条路，我们想和你一起走下去，希望你的所有努力都不被辜负。哎呦！然后就是福建的，我是东北人，在你家的旁边。我家是黑河的。啊，黑河的，哎呀。那个特别冷。好，行，那就谢谢，好不好？那接下来由冯建宇特别为自己的今天的三个学，哎呦，抱抱抱抱，哇！
来来来，哇，谢谢，太好了，来，请工作人员拿上我们三份特别准备好的礼物啊，这三份礼物都是建宇特别精心挑选的，来送给他们三位好吗？加油啊！有点像那个就是的冠亚军，然后发奖杯，亚运会啊，对。这个法，哎，握个手这样，哎，谢谢，哎呦，牵住了哈。然后你得等一下，这个、啊、就一般就这么吧、啊。谢谢，好，特别好啊，竞技体育的魅力。好嘞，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谢谢，拜拜，以后每年生日会都要来，好不好？加油啊，谢谢，来。哎，特别好，这个感觉这就是粉丝一家人的感觉，对不对？就是对，就是从头陪到现在，然后一直会陪着走下去的感觉。是的，真的特别好。我就想问，就是平时你工作这么忙，然后当时今天在上半场的那个发布会当中，你也说到自己其实对于吃啊，包括那个身体啊，都还有时候有些要求啊。对，你平时你会饿吗？因为片场，因为拍戏很辛苦的。就是如果有就是从2015年跟我到现在的粉丝的话，他肯就会能看出来，就我其实一直有在瘦，一直有在瘦。就从刚开始跟大家见面到现在的话，其实瘦了蛮多的，最少应该有10斤吧，因为本来也不是很胖。这么样？对，那个时候有130多斤，现在就只有120多，不到五，124。是，然后就。其实对自己会有要求，有的时候吃饭的时候就觉得最近时间是不是胖了什么的，那就好吧。就我还是那种，哎呀，我少吃点，我吃个苹果，吃个梨，吃个柿子什么的，我还不是那种，我就是说，我就不吃了吧。是，对对对，就可能一天吃一顿，然后连着一周的话就瘦下来了，就这种。是对自己身材有很好的一个这个调养，对不对？刚才这不算调养吧，这是要求吧。你看你这苹果梨柿子还挺多的，这个哈。这不说没吃吗？对，想想啊就不吃。不过我们知道其实大宇呢自己动手做饭的能力也挺强的，而且特别会做的就是会做什么？是这样，会做什么？他们不太相信我现在动手做饭能力比较强啊。就以前还好，以前就没出道的时候吧，就还做饭，等出道之后吧，也没时间自己做饭，对、啊，然后厨艺就荒废了。有一次直播做饭，做的反正是就做的吧，就还做了一个特别难的菜，做了个地三鲜。哎呦，天哪！结果还有这个汤还弄多了，哎呀，就有点像那种煮三鲜弄的啊。行，家乡菜没做好，但是什么炒菜什么的，炖菜还没问题的。大宇，我听说你做饭最好是那个方便面是吗？是，煮面吗？我突然想起一个笑话啊，你说，就一个锅，锅里边有一个方便面，然后有一个火腿肠，有一包调料，然后把那个锅盖盖上了，然后锅盖上面贴了一张纸条，纸条上面写的：“亲爱的，饭已经给你做好了，放点热水就能吃了。”最简单的哈，对，最简单的，最简单的。不过今天我们就请教大宇一下，因为平时其实我相信他也没时间做饭。不，今天跟粉丝最近距离的接触的时候，我们就请你来做个饭，好不好？好啊。你既然会做这么多炒菜的东西，咱们就今天我邀请你哈来做寿司，好不好？寿司是吧？啊，那好做，好做，寿司好做。寿司好，容易吗？容易啊，真的吗？对啊。那这样吧，如果你觉得容易的话，我邀请三位现场现在的朋友一起来跟你一块来做，好不好？可以啊。有动手能力强点的朋友吗？举手，好吧？你来选吧，你走近来，你走到这里，走到这里，走这里，来，你来选。有厨师在现场的，你知道吗？这么多吗？真的这么多吗？哈，很多都是刚刚毕业的技校厨，你知道吗？那厨师证呢？你先上来。好，厨师证都带来了，你这太有心机了。选四位朋友两两一组啊 PK 一下好不好？四位，再有三位，这边吗？这边真的都会做吗？都会做吗？照顾一下这边的，你看这边都会做，啊、那边的都会做。那个粉头发吧，好吧。你很扎眼的，这是染发的魅力，你知道吗？就在于此哈。再选一个是吧？那边也选一选吧，好不好？可能要看，好吧，那我选一下那边吧。好，那边选一下啊，照顾一下这边的朋友。还有一位啊，就只有一位，你选择一位，两人要配合起来的哈。我看一下，好不好啊？什么？你会做饭？好吧，我就随便选一个啊。
这一片人啊。对对对对，随机一下，随机一下。好，可以可以，来，下次啊，下次了啊。哦，下面怎么有人骂街了哈，是吧 ？Hello， 好久别着急啊，来来来来来哈。上次生日会你也上台了，我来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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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您啊。哦，我知道了。我现在我知道了，那你还行，没有胖，没有胖。那咱们这样子吧，咱们简单的随机采访一下，好不好？好大宇啊，这个好像几位朋友都熟识认识啊。您是刚才介绍一下自己，然后什么时候开始粉大宇的？也是在2015年的时候就认识宇宇了，然后一直喜欢他。刚才就是说上一次生日会，我也特别幸运的就上了台，然后他又给我录午餐铃声嘛，当时他就说。哦，午餐铃声是哦哦哦，然后他说那个如果我包包胖了，可能就没有人要了。然后我告诉他，我的孩子已经3岁了，今年已经4岁了嘛。他因为那个时候那个铃声我比我大1岁吗？对，而且你们俩特别幸运的只差4天的生日。这个周末我来给你过生日，下周我去给他过生日。辛苦妈妈了，真是辛苦妈妈了哈！欢迎您，欢迎您哈！来，您好，您这一位啊，您好啊，来介绍一下。出生证先我看一下。这个是什么呀？这个是。来介绍一下自己的身份，来。大宇好，我是2016年3月初的时候，然后就是粉上大宇的，就觉得他特别可爱，特别轴，特别萌的那种，然后。怎么说呢，上一年也想来的，但是工作太紧张没来得了，这一年怎么着也得来了。然后就希望大宇天天快乐，然后就是心图坦荡，一切顺利。谢谢谢谢谢谢、啊、这个小蓝本是一个厨师证是吗？对，真的是厨师证。你会做好吃的也会说、这个、厉害了。我来见证一下，给大家看一下资格职业证书4级中级技能啊，这个是什么？大概是能做到什么程度了？松鼠桂鱼到不到米其林的水平？米其林的水平吗？我可能还要再修炼几年吧。等您修仙成功了，你升仙了，我也差不多了。那你这个证的话，就去什么饭店当主厨都没问题是吧？我这是帮厨。啊，帮厨啊，切墩儿呗，就是啊。啊，可以可以、啊、可以。红板都行哈，行，欢迎您来。您好，您是被那个大宇选中，因为就发色最亮丽的一位哈。来介绍一下自己，什么时候喜欢上大宇的？我也是从2015年，然后本来我是特别宅的一个人，但是就是被宇哥吸引了之后，然后就跟着他，可能全国甚至于出国，然后至少跑了得有上100次活动吧，然后就觉得，因为他然后长了很多见识，然后呢，包括像外语也学也好，然后现在当英语老师，我觉得也是有他的一份功劳。因为大宇而学会了很多的技能，然后见识到了很多不一样地方的风土人情哈，这太棒了！英语都学好了，你看看，我没学好，他学好了，对吧？粉大宇学英语，知道吗？哈，这个很厉害了啊！行，好，来，接下来欢迎您啊，来，您什么时候粉上大宇的？然后，我是2015年的8月初。2015年的8月初哦。对，就刚好是播的时候之前，那段时间。啊，这个范儿，我要说什么？介绍一下自己。我，怎么说呢？我是传媒公司的。从年龄上来说的话，我经常跟我的朋友这么说：我要年轻点生，孩子这么大。哎呦，懂了，就是你也太年轻了。对，就是您可以生大宇，其实是吧？哈啊。这个厉害了，就怕这种啊，厉害厉害了哈。那您厨艺怎么样？厨艺的话，因为以前就是跟以前跟朋友们，就是跟我的表妹什么的是一块住，饭都是我做。厉害了，嗯。然后他们后来就全叫外卖了，是吗？哎，还别说，我妹自此之后，我妹一直嚷嚷跟她爸她妈说。由于跟我住一块儿，长胖了10斤。哇，那可以知道了，知道厨艺了。太好太好了，那咱们就4位一起，然后2两一组，然后一起来简单 PK 一下做寿司的过程，好不好啊？那咱们就按照那个上场的先后顺序，由红色和白色这两位啊，咱们到大宇的这边左手边啊，左手边对。然后呢，您两位一起来合作一下啊。
不一样的这个合作过程。然后我们请上工作人员拿下我们的这个寿司的一些工具，好不好哈？因为做寿司呢，其实是还比较讲究的，它是来一个日料嘛，对吧？然后很多的一些东西呢，就是大鱼你会做吗？做过，做过啊。对，做过，做过。行，那咱们今天就再做哈，再做一把。对，再做过。哎，我想想啊、哦。怎么十年了吧？应该怎么有十年了？嚯，这厉害了！出道前就做过了。对对对，那个时候高中，真的哈、啊，真的、啊。行，不对，只有十个月前呢，我才三岁、啊。这个做寿司是非常讲究的一点。然后呢，首先呢，就是得洗手啊，就是。对，洗手液拿好了，好，来，哎呦，真是什么都准备好了。这应该有吧？啊，有手套，有手套，有手套，来，没事，有手套。好，那有请。稍等哈，咱们有几两边都会有，然后我们一起来见证一下这个做寿司的过程。那四位呢，就一起来合作，你是两人一起合作，然后跟着大宇一起。那我呢？我你来，你带领大家，告诉我这就厨师证了，我还能带领他？没事，他是帮厨啊，他主要是在旁边看人家做饭，然后提供一些食材的。行，好的。嗨，这黑话哈，切丝儿啊。好，接下来呢由大宇来指导，然后两位呢一起来完成这个过程，简单的做寿司的过程，好不好？那这个是我的吗？这是你的，好不好？是哈。那你也简单的先介绍一下，我来给你拿着麦克风，然后你来。咱们先看看，已经有点迫不及待了哈。大宇，这个首先戴手套对吧？对对对。嗯。来讲解一下寿司的精髓是什么？寿司的精髓就是圆的。哦，哎，太精髓了，太棒了哈！今天咱们做出一个星星的出来哈。啊，这边的姐姐其实已经开始做起来了，两边。我好像会吧。好，好。要您也可以自己做，您也可以自己做。他不说都吃胖十多斤吗？好，这边大鱼也做起来，那边也可以做起来哈。如果不会做的，可以跟着大鱼一起来学习一下啊。跟我做的不太一样的，我那是这个这么小的吗？对，你可以看看旁边可以生你的人做的寿司，好不好？这个是绝对的最有生活感的一种感觉哈、啊。听妈妈的话，你知道吗？主要是。他们是咋卷那么好看？你看看人家怎么卷那么好看，快去问问妈妈，快点，问那边。谢谢你们，也谢谢你们一起陪着大宇一起走过了很多充满着公益的道路。接下来呢，我们要把这个粉丝会的最后的重头戏交。不想动，看着荧幕上的脸孔，有个陌生人出现不够一分钟，他拿着一件斗篷扮演着一条龙，他带着一脸笑容演活平凡的梦，到底他的未来他的过去普通不普通没人懂、yeah. Yeah.感谢陌生人陪我偏头痛，漂洋过海带来笑容，寂寞天地间成为我的大英雄，他能够让我感动，谁管他红不红，他能当日记有用，谁管他穷不穷，
到底我的未来他的生活普通不普通没人懂、yeah、管他头痛不头痛有人这样追着我只觉得光荣我的头痛不再痛那这种精神就是无空苦痛说了没人懂我一样很有用我一样很有用我想什么没人懂没有人歌颂所有人被感动不具名的演员不管有没有观众谢谢侬是演员们的美梦住着太遥远的彩虹住在小胡同的他看不懂他知道自己有用谁管他穷不穷他难道自我感动谁管他红不红到底他的未来他的过去普通不普通没人懂、yeah管他头痛不头痛有人这样觉得我只觉得光荣我的头痛不再痛能够成就就有恃无恐苦痛说了没人懂我依然很有用我依然很有用我想什么没人懂没有人歌颂总有人被感动不具名的演员不管有没有观众 Say no yeah oh yeah管他头痛不头痛有人这样做的我只觉得光荣啊我的头痛不再痛能够成就就有恃无恐苦痛说了没人懂爱人很有用我一样很有用我想什么没人懂没有人歌颂总有人被感动不具名的演员不管有没有观众是谁弄呀谢谢你大哥左边右边中间 Thank you 耶夏夏弄一首好好听的歌曲这首歌我相信用这个三个字呢也是想谢谢 Ethan 哥这首歌呢我相信很多说不清有很多的一些感谢要对大家说的话但是今天呢时间已经走到这个时候我们不得不要跟各位说一声再见但是还会有更多的时间段会跟你们一起分享最后一句话想跟大家说些什么吗最后就想跟大家说嗯很感谢大家来参加我的生日会每年都会有这样一天然后每年我都会在这一天见到你们希望我永远都能带给你们快乐开心然后也希望你们照顾好自己的身体永远健康永远快乐谢谢谢谢谢谢大宇也希望所有的宝宝们能够一起来共同奋进从今天开始呢以后再更多的支持大宇在未来更多不同环节不同领域的创作和创新那2018年这个庆生会呢到此先告一段落了我们相遇在明年明年我们还要在这现场看到你们好不好好的那么再一次祝大宇生日快乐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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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各位谢谢大宇加油谢谢谢谢也感谢各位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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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了一切感谢各位的关注那么同时呢跟各位分享一下今天我们还有一个拍照的环节啊我们今天在最后的时刻大宇还要跟各位完成一个合影的一个背拍好请大家移步到这个厅外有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大的广告牌前面哈有冯建宇照片当中刚开始梳理一下自己的头发补补妆什么之类的哈然后排在前面的朋友注意安全不要鱼贯而出待会儿大宇出来跟大家一起来完成这次的合影被拍好了谢谢各位拜拜